from Joshua. 22-0-21 KO， 他曾被认为是21世纪最具统治力的世界拳王。他的完美的外形风靡万千少女，也许你是从他与小胖安迪努伊兹的比赛认识约书亚，并认为他是个软蛋。其实，在更早时间，约书亚就已经开始被无数国外球迷鄙视了。即使把对手 KO 到退役并狂揽五条金腰带，依然被看不起。各位靓仔靓女，让时间回到2017年4月19日的英国温布利场馆，小克里琴科挑战约书亚。约书亚比泰森·富里更年轻、更英俊、更少肥肉、更加绅士、更多的头发，恐怖原子弹式的爆炸后拳让他从出道就连续 KO 18个对手。如果这场比赛赢了，他将为人生第一次同时拥有4大组织世界拳王金腰带。而约书亚也为了保险起见，选择了和刚输掉比赛、状态低迷、一年多没上擂台的41岁小克里琴科。从05到15年这10年，小克里琴科19场金腰带战全部成功卫冕，他是一个绝对的王者。比赛观赏性不高，但对手绝对不会忘记被小克里琴科差点送上天堂的 KO。 而如果没有这场冠军战，也许小克里琴科已经退役了，毕竟41岁对重量级拳手来说真的是高龄，何况他的对手是当时如日中天的约书亚。比赛当天90000个座位全部爆满，所有英国全民都想见证他的偶像约书亚狂揽4条金腰带的时刻。而此刻只有那个41岁逐渐衰老的老拳手不认命，想再拿回失去的荣耀。也许是客场作战被现场观众气势吓到，也许是一年多没打拳生疏，第一回合的克里琴科没有打出过一拳有效进攻。面前这个年轻人确实比他更强壮、更灵活，约书亚才是属于这个时代的。第二回合开场，小克里琴科就打出一记重拳，想告诉大家我还能打。但这一记重拳激起面前这个年轻人的暴脾气，超强侵略性的组合拳把小克里琴科打得毫无还手之力。当了10年世界拳王又如何？此刻他只是一个41岁老拳手，别说反击了，就连挡住对手拳都已经够他精疲力尽。而尽管比赛才刚开始4个回合，现场解说就已经阴阳怪气嘲笑这个41岁老拳手一直被揍，到底还能顶住约束要多少拳呢？小克里琴科教练团队的表情也能说明比赛也许马上就结束了。在第五回合一开场，约书亚也开启了屠杀模式。这个曾在位10年的世界拳王，却在客场被90000多人的注视下趴在擂台。此刻的他只能用丢脸来形容。然而所有人都不会知道，这一次击倒不仅没摧毁他，他的表现更是赢得所有人的尊重。已经没有退路的小克里琴科不再保留实力，他的每一拳像是要把对手 KO 一样。而面对不按剧情走的对手，约书亚反而不知所措。他从没打过这么顽强的对手，他不知道怎么处理。于是在第六回合，约书亚被狠狠地上了一课。从这之后，局面逆转，小克里琴科越打越轻松，约书亚则怂得像个老鼠一样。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他怕输掉这场比赛。现场观众本来是看约书亚 KO 对手，但如今却都在为小克里琴科鼓掌。也许这个老拳手真的能在职业生涯最后时间再来一次世界拳王，也许真的会有奇迹。但奇迹哪有这么容易发生？这个时代永远都属于年轻人。Joshua going
顽强坚持十个回合后，各方面都更优秀的约书亚还是靠他的实力 KO 的体力不支的克里琴科，观众在欢呼，解说很激动，但约书亚并没有一丝喜悦，因为他知道如果对手再年轻几岁，自己完全不是对手。从这场比赛之后，越来越多人诟病约书亚不够硬，而小胖努伊兹的两场比赛更是让很多人觉得他是个软蛋，不配拥有这么多条世界拳王金腰带。而小克里琴科在输掉这场比赛之后也正式退役，虽然被 KO， 但直到现在很多人都还是把这场对决作为他职业生涯高光比赛之一。各位观众怎么看呢？这是巨鹿格斗，格斗可以像电影一样优雅，我们下期见。